明星夫妻间的爱情有时候一眼就能看穿。在早期的《奔跑吧兄弟》中，杨颖和黄晓明看起来十分恩爱，尽管身份截然不同，但杨颖总是激动地拥抱黄晓明，眼中满是深情。然而在百花奖颁奖典礼上，杨颖的态度突然大转变。当她获得最佳女主奖时，黄晓明起身祝福，却意外遭到冷落，杨颖转头拥抱其他男士，让黄晓明尴尬不已。早年结婚的杨幂，那双灵气十足的大眼睛让人迷醉。然而结婚几年后再次亮相活动，她显得疲惫不堪，甚至被丈夫刘恺威当众称作保姆，显示出感情疲态。姜潮和妻子麦迪娜在红毯上的举止看似亲密，但姜潮的表情似乎带着不太高兴的情绪。白敬亭和宋轶一同参加活动，面对众多粉丝的围堵，白敬亭紧紧护住了宋轶，生怕她被挤到。而向佐则在活动上忍不住偷看美女网红，结果被妻子郭碧婷发现，场面尴尬。曾被誉为金童玉女的陈思瑶和王浩信感情变化后再也不做表面功夫。王浩信在领奖台上感谢妻子陈自瑶，而陈自瑶则冷漠至极，甚至带着轻蔑的神情。